大家好，我是青石。今天呢，跟大家分享七月上旬去雷克艾瑞脱掉臂骨的一个小的场景。那早上11:30，我们才到这个码头的 parking lot， 船已经车已经空了，一半已经没了。怎么样？回家了？那么怎么掉满了？回家了。所以 parking lot 大家可以看到啊，都是各种各样的 pickup， 好像 pickup 那个卡车的 dealer。那码头上的码头老板也是说啊，车都走完了，你们才来，这也是倒是个好时间。在下船这个小码头，上船的船都排着队，大家看到啊，三个口都排得满满的，一条船排着一条船，只有我们一条船在是往下走的，其他全部是上来的，那说明怎么样，都掉满了，这就是旺季。那早上确实脱掉的话，舆情是好一点的啊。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那我们终于出去了。出去呢，那么其实大家已经都事先知道鱼群在大概某一个深度，那么我们只是找这个是55到65之间的这个水深。完了以后呢，就是在这个水深的地方去找到哪些鱼比较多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。这个 fish finder 上面怎么样？非常多的鱼，有 bay fish， 有大的，有小的，有 suspend， 有那个在沉底的。那水下很热闹，说明怎么样？找对了地方。那这样的话，你在这个区域脱掉的话呢，你水面上的船也会很热闹。来看到啊，水下不停的在走，不停的鱼群在过。那这种情况下，那当然要抓紧时间。第一件事就是怎么样，放线，对吧？那我们现在大家看到这个手上拿着这个呢是 deep sea diver， 就是它不但可以把你的鲁饵下降到深度，而且呢可以往边上，它是可以往边上拉，把你的线，你线不会相互打架。那么架好了线，第一个小时或者半个小时是比较 slow 的，因为你不知道这个鱼今天喜欢什么鹿饵，它深度在哪里，活跃的鱼深度在哪里。那你要试啊，你看我们放了6根杆，一个人2根杆嘛，我们放了6根杆，这样子的话呢，看看不同的饵、不同的深度，哪些是经常中鱼，那么你后边的时间呢，你就可以集中在这些区域里面布饵。和这个饵的颜色你就可以决定了。等的时间呢是比较这个烦人的啊，因为你在试你在做试验嘛，你的心情也是不一样的。那时间其实这种旺季时间很快的，就是10分钟15分钟就会中鱼的了。那么一中鱼，那么你就开始调整你这些鱼竿的深度、饵的颜色，那么开始慢慢调整好，调整好了，那这个鱼就不停的开始上了，啊，那有的时候一个竿，有的时候不是一个竿，同时一条船上同时有3个竿中鱼，搞得手忙脚乱，线还要缠在一块，因为鱼在下面挣扎，所以还是蛮忙的，并不是像大家想象的这么无聊，啊，这个雷克艾瑞鱼呢，大概2磅到3磅，就是这样的鱼 ，good eating size， 但是你想钓到5-6磅的，要有点运气，这个鱼群要有大的鱼群，这个鱼群里边大的比较多，这个当然概率会比较少一点，你要钓到10磅8磅的呢，可能就更少了。大部分都是2-3磅的，但是，还是挺过瘾的，就是因为在不停的上鱼嘛，啊，有可能你这个 trip， 那么3个小时还是5个小时，运气好的可以钓30条，可以钓40条，那当然你不能拿这么多了，是吧？那不停的拉鱼也是挺忙活的，啊，所以呢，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大家不妨可以去试一试这个脱掉，
其实脱掉不像大家想象的这么复杂，那不，其实用的饵就是 spoon 啊 crankbait 的，其实跟我们平常钓辟谷这个饵都是差不多的，就是说啊，没有什么特别的，特别的要求，只是，我说只是你要去试。其实当地人我们去的，从12尺的船到22尺的船到32尺船都有。那么12尺的船都敢出大湖钓，当然他们一个是熟悉这个水性，另外怎么样，就是证明不管什么船，其实你掌握了一些简单的东西呢，都能拖的。好吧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